带球撞人的极品大波妹子荒野求生真是精彩纷呈，不仅是有着唯美的荒野泡澡戏码，而且夜间还遭遇辣条成群出没。大半夜遭遇一群辣条，将她给当做了大软床，直接爬满全身，当场就吓得妹子花容失色，跳出了8丈高，属实是坟场上舞大刀，吓死人了。不仅如此，就连带来的二狗子也是倒霉，在路边都差点成为了辣条的食物了。当然，有惊险自然也是少不了惊喜的。就说妹子打造的空中庇护所，那就足够惊艳，更何况还有荒野捕鱼的戏码，那可是直接收获到了一大堆的泥鳅，搭配上竹笋制作成美食，吃起来简直是美滋滋啊！上期的波波忙碌了大半天，总算是好好的搞了一顿大餐。吃饱喝足后，带着狗子和猴子美滋滋的睡了过去。夜深人静之时，房间里竟悄然上演了一场辣条入侵的气势。那些辣条从门缝的各个缝隙中探头探脑，悄悄地溜进了房间。起初，他们还算规矩，只在房间的边边角角和高处游荡，没有直接惊扰到波波。但渐渐的，胆子带了起来。一群辣条竟然大胆地爬到了波波的身上，真是好家伙，把刚有些迷糊的波波吓得差点跳起来。波波连忙抱起小猴子，带上小狗，一溜烟逃出了庇护所，留下满地的辣条，在月光下显得既滑稽又诡异。但波波可不是轻易被吓倒的女孩，待她冷静下来，发现这些辣条并无毒性，便鼓起勇气，一条接一条地将它们小心翼翼地拖出房间，送出到了屋外。这举动真是让人不禁感叹：波波呀波波，你真是胆大如虎，连辣条都敢这么玩。第二天清晨，当第一缕阳光穿透云层，波波从补眠中醒来，没想到这窗外竟然还有辣条，关键是长度惊人，估摸着有1.5米左右。好在这辣条也是无害的。更有趣的是，波波还在这辣条身上发现了一只蚂蟥，他细心地将它取下，随后便将辣条送回了大自然的怀抱，让它重归山林。这一夜一晨的经历，对于波波来说，无疑是一段难忘而有趣的插曲。接下来的波波拿上打野刀后，开始在附近收集起了树藤来。不过这次收集的树藤都是比较细的树藤，因此大概率不是用来打造庇护所。准备好足够量的树藤之后，接下来波波便开始了编织工作。编织的方法老样子，十字编织法，6根稍微粗一些的树藤诸位固定杆，细树藤则是上下的穿梭在它们指间，满满的2000铺设下，便能够形成大量的树藤编织网面来。这项工作波波可以说是太熟悉了，不过这一次和之前还是有差别。波波将编织网编到一定程度后，便向上卷了起来，同时将4个立面连接处连接在了一起，直接编织了一个树藤篮子的模样。而这一次，他的目标正是编织出一个树藤篮子出来。花费了不少的功夫之后，篮子的篮身部分便是算编织完毕了。随后便是如何处理篮子的手把部分。波波采用的方法十分的简单，将上端没有去除掉的多余的树藤部分直接收拢在篮子的两端，便是手把的连接材料。中间多余的树藤部分则是需要一一的切断去除，并且进行收边工作，让篮子边缘看起来美观。两端的手把部分则是直接连接在一起，再采用树藤紧绑扎即可。这个绑扎过程需要树藤紧密靠着，这样的不仅是牢实不说，而且还很美观，提起来的时候握感也是极佳的。不得不说，波波编织的篮子那真是很不错的，即便是拿去出售，也是能够卖出个好价钱。有了篮子之后，波波便来到了附近的竹林之中。这段时间的竹笋还是有不少的，虽然稍微的有些老了，但是依旧还是能够取出鲜嫩的部分。拿到水边之后，波波便开始剥离竹笋的笋壳，收集起了鲜嫩的竹笋部分。这个时间里，最幸福的那肯定是小猴子，看得我都想化身成为一只猴啊！最终所有的竹笋清理完毕之后，波波可是收集到了一篮子的竹笋，那叫一个幸福满满啊！而在回去的路上，波波又在溪水之中有了新发现，里面可是有着不少的河鱼在游曳，那可是好东西。细细观察一会之后，不仅是河鱼，还有着泥鳅以及螃蟹等河鲜的身影。这看的波波那是当即动起了手来，对着一条泥鳅就出了手。还别说，波波抓泥鳅的功夫不错，一击得手，直接拿捏住了一条泥鳅。随后的时间里，波波接连不断地对着鱼儿下手。山间水浅，平日里没有见过大风大浪的鱼儿血，那是逐一的被波波击破。其中最惨的当属于泥鳅部分，毕竟不到20分钟，波波就抓获到了不少的泥鳅，怕是得有个10条左右。关键是里面的大家伙还不少。接下来的时光里，波波干劲十足，继续着他的泥鳅大搜捕。他深知泥鳅可是个好东西，富含高蛋白和不饱和脂肪酸，被誉为水中人参，营养满满。经过一番努力，仅1个小时的时间，波波就收获颇丰，手里提着满满当当的泥鳅，脸上洋溢着满足的笑容。今晚的晚餐
因为有了这些泥鳅的加入，注定会是一顿丰盛的佳肴。现在大家最好奇的就是波波会如何烹饪这些泥鳅，是红烧、清蒸，还是做成泥鳅汤呢？波波当然不会浪费那些鲜嫩的竹笋，他小心翼翼地将它们一并装进了树藤编织的篮子里，满载而归地回到了庇护所。为了准备今天的晚餐，波波可是动足了脑筋。他环顾四周，找到了一块合适的土堆，拿起铲子，3下5除2就挖出了一个简易的火坑。说到柴火，之前储备的木材可派上了大用场。波波麻利地将它们劈成小块，这些木块整齐地码放在一旁，准备随时投入火中。看着波波熟练的操作，真是让人忍不住想多学几招呢。摆放柴火也是一门学问，波波将它们立起来靠着放，这样既能保持火势稳定，又能让空气流通，火焰烧得更旺。接着，他往柴火堆里滴了几滴煤油，拿起打火石轻轻一擦，火花四溅，瞬间熊熊烈火便窜了起来，照亮了整个庇护所。不过，波波并没有急着开始烹饪，他让火势先稳定下来，自己则忙着处理食材。他将新鲜的竹笋和已经清理干净的泥鳅放在一起，加入特制的酱料，双手灵活地揉搓着，让每一片竹笋、每一条泥鳅都充分吸收了酱料的味道。这一连串的动作，波波做得行云流水，让人不禁对他的厨艺和生存技能刮目相看。看来今晚的晚餐绝对是一场味蕾的盛宴了。最后，波波拿出锡箔纸，将这份精心调味的食材包裹得严严实实，准备迎接接下来的烹饪时刻。而这个时候，炉火内的木材也烧得差不多了，几乎都是木炭了，直接用它们覆盖住食材即可。至于主食的话，波波可是带来了一瓶子的大米，今儿的话主要是搞2节竹筒饭出来。利用芭蕉树叶封堵住竹子之后，便可以放入到炉火之中烹煮了。伴随着炉火的灼烧，竹筒之中香气慢慢的弥漫出来，而波波则是在一旁逗逗小猴子，好不惬意。直到夜幕来临，波波的食材才算是彻底的熟了。小心翼翼地将其慢慢打开之后，竹笋的清香和泥鳅的肉香那是扑面而来，看起来也是十分的有食欲。波波那是迫不及待地来上了2口，实在是太美味了。而后的他又开始将竹筒一片片地撕扯开来，很快的就露出了软糯的竹筒饭。就这样，波波1口竹筒饭，2口泥鳅和竹笋，美滋滋地开吃了起来。竹筒饭的竹子清香搭配米香，泥鳅的肉香以及竹笋的脆爽，吃起来真是过瘾。当然，小猴子和狗子自然是不能少的。2个小家伙最爱的便是泥鳅了，吃的那叫一个认真啊！美滋滋的饱餐一顿之后，波波又将刚刚当做桌子的大门拿进屋来作为木床了，抱着小猴子和狗子，开启了今儿的美梦时刻。美滋滋的休息了一夜之后，次日一早的波波又开始了他的新活计，在丛林之中劈砍起了粗壮的树藤。看这些树藤的粗度，大概率不是用来编织的，毕竟波波砍的数量可是不少。要知道，之前唯一一次使用粗大的树藤，那还是建设空中庇护所的底盘，用过4、5米的长度。而这一次，看看光是这一捆的总长，怕是就得有个20、30米去了。收集到大量的树藤之后，随后波波拿出了锯子，开始按照自己计划的长度，将树藤一一的切割成段。这部分活计可以说是重复且时间长，看得一旁的狗子和猴子那是呼呼欲睡。而且切割好之后，还需要将树藤的2端都给削尖才行。大量的树段又是一件十分耗费时间的事情，好在波波都坚持着全部处理完毕了。随后的波波那是拿来了冰工铲，开始对着地平边缘位置挖掘了起来，在下方外挖了一个个的深坑。至于有着木片的位置，那是先将木片都给拿了出来，随后继续的挖坑。目前还真是猜不到波波是要打算建造什么，不过当坑洞挖出之后，这下便看得出来了。在木桥进出位置口处，波波那是直接搞了一根又粗又长的大树藤，费了不少的力气，将其弯折成了 U 型。树藤的2边正好插入挖出的2个坑内，随后将泥土回填，并且充分的夯实，以免树藤倒塌。同时，波波还利用自重，好好的给树藤修了修行。而后在大树藤的2侧，波波便如法炮制，将小的树藤给围了上去，并且采用细树藤在2组树藤连接处进行绑扎。好家伙，搞了半天，妹子竟然是准备将地平边缘搞出围栏来，而围栏的造型便是交错的 U 型树藤。还别说，虽然处理起来很费力气，但是这造型还真是不错，十分的漂亮啊！而且为了稳固，后面交错的小树藤上端，波波也是采用了树藤绑扎，确保了整体的稳固性。就是所需要的材料真不少，光是左侧的树藤就花费了24组，而且右侧还有着同样的长度。
不过这对于提前准备好材料以及经验丰富的波波来说，难度是有的，但是不大，就是耗费时间多。一起看看处理完毕之后的现场吧。真不错，为了庇护所看起来更漂亮，波波还在周围寻到了一个树根，造型十分的不错。那是被波波直接给搬回到了庇护所，并且在庇护所合适的位置处开始挖掘了起来，准备给这根漂亮的树根安一个家。为此，这个挖掘的地坑深度可是不浅。地坑挖掘完毕之后，接着波波便将其给放了进去，不过是树根在外的放置，并且采用了石块和泥土夯实。还别说，这树根在外面看起来似乎就是一棵树一般，只是没有了树叶。不过树根的颜色倒是十分的漂亮。完事后，波波还将树藤上多余的根须修整了一番，随后又拿上了没有用完的树藤，开始编织了起来。这一次本以为波波又要编织一个篮子的，但是没想到编织到7、8厘米的高度后，中间还专门留了一个空缺，而随着继续编织而去，顶部又是慢慢的收拢在一起，并且空缺部分也给收拢了，这样便是中间有着一个孔洞的蜂窝一般，相当的奇特。当波波将其挂在了树根之上后，这些可是看出来了，这就是一个窝。果不其然，一旁的小猴子那是迫不及待的就钻了进去，看起来对于这个树屋，小猴子可是喜欢的紧啊。随着新的一日到来，昨儿忙碌了一天的波波依旧还是早早的就开始干起了活来。寻来了一个大木头后，利用锯子开始切割起来。不得不说，波波在荒野美女之中，单论颜值的话，轻松能够杀进前3的存在吧。处理完木棒之后，波波又在左侧的角落处开始挖掘起了深坑来。今儿依旧还是继续改造庇护所的节奏。在挖掘完毕之后，紧接着波波便将粗木棒给搬了过来，立起来放置下去后，又开始回填泥土夯实。不过这露出地面7、80厘米的高度，一时间还真看不出来用来做什么的。这掀开的木片自然是要恢复的。随后的波波可是没在庇护所，而是再次来到了林中，开始收集起了粗树藤来。由于之前好收集的树藤部分都给他砍了，这次的树藤的位置可是在高处，为此波波还出现了意外，直接摔了下去。幸运的是，波波只是受到了少许的擦伤，问题不大。稍微休整一番后，又一次的拉扯起了树藤来。这妹子还真是坚强啊！最终，波波成功的收集到了一根粗树藤，另外还有着不少的木棍也带了回去。木棍部分中间稍作劈砍之后，2根木棍便能按照十字链接起来。在采用树藤进行绑扎之后，波波还采用了细树藤，开始围绕着终点位置缠绕了起来。缠绕的方法可不是单股树藤直接一上一下的缠绕，波波采用的是双股树藤交叉缠绕，出来的面才会更加的牢靠。不过所需要的树藤真的不少，毕竟看看十字的宽度，波波这是打算将树藤缠绕到边缘的节奏，而且缠绕到直径30厘米时，就必须在中间增设细木棍，否则后面缠绕时支撑点不够。在中间加装上了4根木棍之后，接下来便是重复再重复的绕绕工作。后续随着直径继续的增大后，还需要再次增设8根支撑木棍，并且继续缠绕。这样的活计也就是波波比较有耐心，换其他人那真是难以维持下去了。最终波波直接编织出了一个直径1米左右的大圆盘，而后那根很难搜集的粗树藤便有了用武之地，将其围成一个圈，利用树藤绑扎合在圆盘的边缘。再联想到之前的那根粗木棍，这个圆盘大概率是放在上面的桌子面板了。临近收尾工作的时候，小猴子这小家伙还上去捣蛋，真是一只小可爱。经过一番精细的雕琢，桌面圆盘的外围终于变得整整齐齐，那些多余的木棍也被波波一一精准的切割掉，一张完美的大圆盘就此诞生。波波小心翼翼地将它安放在立柱之上，嘿，还真是一张结结实实的桌子。为了确保稳固，波波在立柱和圆盘的连接处巧妙地使用了钉子，特别是那十字木棍两端各加了4根钉子，简直是稳如泰山。看着这张自己亲手制作的荒野桌子，波波脸上洋溢着满意的笑容。这桌子不仅实用，还相当美观呢。但波波可没打算就此收手，他又开始忙活起来，找来了长原木，准备再做点什么。按照计划，波波将原木锯成所需的长度，接着又拿齐打野刀对着原木一阵猛砍，硬是把原木的一侧削出了尖锐的尖端。这尖端可不是白费的，波波打算把它扎进土里当立柱用。说干就干，他轻松地将这根长原木扎入泥土中，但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波波还特意用锤子狠狠地夯实了一番，直到它稳稳当当地立在那里。立柱搞定后，波波又搬来了一个更大的圆形木墩，同样用钉子牢牢地固定在立柱顶部。一把简易却结实的椅子就这么诞生了。看看今天的成果，一张桌子加1把椅子，虽然工程量不小，但波波却乐在其中，玩得不亦乐乎。
就在这时，外面突然下起了大雨，连续忙碌了2天的波波终于有机会放松一下。他和狗子、猴子一起躲在庇护所里，享受着这难得的悠闲时光。雨声潺潺，波波不禁回想起了自己的荒野之旅，特别是那些年轻窈窕的日子。那时候的他虽然是个新人，但在荒野中也是一把好手，勇敢、坚韧，充满智慧。让我们一起跟随波波的回忆，走进他那段精彩纷呈的荒野岁月吧。